台中市荔枝老树公园哦，占地0.54公顷，市府编列了900多万，要将公园重新来规划设计。除了保留百年历史的老树，也将新增学习花园、户外教室等等，保护生态，可以让大小朋友来探索自然。预计明年的4月完工。那旁边有一个小铲子，请将我们的土堆铺平。市长卢秀燕带领小朋友一同种下香草植物，象征永续环保。这片0.54公顷大的土地将要重新规划，保留100余棵老树，打造成荔枝老树公园。就是我们把我们原来社会住宅的基地哈挪到西屯去啊，在西屯去把它盖起来，但是这个地方呢，变更计划保留作为公园，所以今天开工。那这样的话啊，这个在我们北屯区这个地方呢，就有更多的公园哈，大家可以使用。这块基地就位在三光里，里内的公园绿地原本就不多，市府编列909万元，除了保留珍贵老树和冷却水塔，透过主题故事场域解说，空间也将规划设置学习花园、户外教室，还有秘境小道，并且把围墙拆除，让大小朋友都能够探索生态之美。另外，连接北屯公园的巷道也会加以整理，打造成桂花巷，串联两地。在地方的一个希望，能够把北屯儿童公园能够串联一气，那我们就在北屯儿童公园跟这边中间的小巷道呢，我们也把它规划成一个桂花巷啊，桂花巷弄，那使这个我们的老树公园跟我们的北屯儿童公园呢，能够联合起来。三光里第一个很可惜，一个小小公园在200巷跟九龙街口。那这个地方，放在这里将近一甲子了，但是都没有动，真的非常可惜。所以今天透过这个机会，市政府协助，让三光里有一个更好的活动空间。地方期盼多年公园开工动土，保存生态文化的同时，也符合人本使用，预计明年4月完工，让荔枝老树公园成为都市绿肺。